船呢？不见了，不是沉没，也不是搁浅暗礁，却像是被橡皮擦从河纸上轻轻抹去，无声无息。前一瞬，小船还随着苦海的浊浪起伏，后一秒，眼前只剩苍茫荒滩，连半片木屑都没留下。就在刚才，日本老僧还坐在破烂的木船上，船身布满青苔与裂痕，仿佛随时会散架，却又在波涛中奇迹般维持平衡。四周的雾浓得诡异，不似水汽，倒像是凝固的蓝染，黏腻贴在皮肤上，钻进毛孔，甩不脱，化不开。破船母桨没有舵，连东南西北都是多余的念头。船自己走，人跟着飘，这算什么公案？老僧捏着那串磨得发亮的旧念珠，指腹反复摩挲细微的凹痕。他没问天，也没问海，耳边只有浪花一下一下拍打船舷的声音，单调而沉闷，像是浪花在夜间绽放又凋零，一下又一下敲打在灵魂的空壳上。夜里寒意透骨，他还是睡着了。梦境猝不及防，直接当他抛入另一幅画卷。那里没有雾，只有漫天飞扬的竹沙与黄沙。年轻的他又回来了，那个叱咤风云、披甲执锐的日本武士。那时的他肌肉倍张，眼中燃烧着征服的火焰，手中的长刀寒光凛冽，如道道闪电划破混沌。敌人潮水般涌来，狰狞的面孔，嘶吼的声音直钻耳膜。他挥舞长刀，刀锋划破空气，发出尖锐的啸叫。每一次挥砍都伴随着骨肉分离的闷响。他有一种近乎疯狂的快意，刀起头落，刀落血溅。然而诡异的一幕出现了，当第一个敌人倒在脚边，扭曲的脸在血泊中逐渐清晰，竟慢慢变成他年轻时的模样。眉眼的弧度，鼻梁的挺拔，甚至嘴角那抹倔强的笑，都与镜中的自己模二。他愣住，手中的刀僵在半空，但身体的本能却使他继续挥砍。第二个，第三个，每一个被斩杀的敌人，在身影散去的瞬间，褪下伪装，露出了和他一模一样的面孔。战场瞬间变成静期，满地尸骸，全是同一张脸，鲜血汇成河流，滚烫的惊心动魄。而他却惊恐发现，流淌在地上的血，颜色与气味，都与是他自己的血液完全一模一样。他在梦中呐喊，却发不出声音。狂喜变成了惊恐，惊恐又化作荒谬的大叫。原来他杀死的每一个人，都是世界另一端的自己。这一场厮杀，从头到尾不过是左手砍右手的疯癫，是自己残害自己的无限循环。哎呀，原来我杀的不是敌人，是自己啊！老僧在梦中呐喊，声音颤抖，带着利益。刀砍在身上，痛的是自己；血溅在脸上，凉的也是自己。世间本无死敌，所有对抗皆是自残。老僧猛地惊醒，额头布满冷汗，胸口剧烈起伏。天还没亮，雾依旧迷浓。他摸着自己的脖子，没有伤口，却火辣辣的疼，仿佛梦中的刀锋刚刚掠过。他哑然失笑，笑声浅色，在空荡的海面上荡出一圈涟漪，随即被寂静吞没。砍来砍去，全是空。他喃喃自语，手里的念珠忽然轻如鸿毛，仿佛握住的不是木珠，而是一团虚无的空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东方泛起了一度白，那股缠延数日的浓雾，像是接到无形指令，悄然消散。阳光穿透云层，将海面染成泥金化，灿烂却易逝。
破船随着最后一波潮水轻轻搁浅在陌生的荒滩上，沙土粗砺，贝壳散落，安静的像世界尽头，宛如一座巨大的枯山水。老僧缓步下船，双脚踩在湿润的沙地上，冰凉触感顺着脚心传遍全身。不远处，一个小小的水洼积满海水，如同一面未经打磨的镜子，清晰映出了他此刻的脸。满头银发，眼窝深陷，皮肤像风前的橘子皮，每一道皱纹都藏着岁月的风霜。他停住脚步，站在水洼前，凝视着水中倒影。1秒，2秒，1分钟，或许是1个世纪。他看得那么专注，仿佛要透过衰老的皮囊看清里面有没有曾经挥刀的狂少，看清谁是在梦中惊醒的老人，也想看清生命本来的面目。风吹过，水面荡起涟漪，倒映了岁又颜。他看着水里的老人，老人也看着他，没有质问，没有答案，只有彼此凝视，直到忘去了谁被看，谁在看。不知看了多久，水洼中的水蒸发了，速度快得惊人。眨眼间，水洼干涸，只剩一圈白色盐渍，而身后那艘的破船也在光影的触觉中逐渐模糊，最终如同海市蜃楼，消散无踪，仿佛从未存在过。老僧回头，身后空空如也，没有船，没有海，没有雾，甚至连老僧这个念头也变得模糊不清。他愣了片刻，随即松开紧握的拳头，手掌摊开，什么也没有，没有念珠，没有武士刀，没有敌人，也没有自己。他站在荒滩中央，四周寂静无声，心头那块压了一辈子的石头，不知何时已化为尘埃，随风散去。原来船从未走，是人在动；敌人从未死，是心在杀。如今水干了，船散了，梦醒了。他依然站着，像一块古老的岩石，像一株枯老的松树。世间万物喧嚣过往，对他而言却静得像什么都没发生过。只有风轻轻吹，带走最后一丝痕迹，留下白茫茫大地，恰如浮世绘中留白的余韵，无声却震耳欲聋。